哎，那我倒要问问你啊，你天天泡在上面是为了什么？或者说，你有个幻想当中自己要扮演的微博角色，演绎什么人吗？其实我刚才这么说的时候，我第一个想到就想到我自己。我现在有83万粉丝。哦，没凤姐多是吗？这个差距很大。嗯，这不多也不少的这么一个量。嗯，但是呢，事实上就是有这么多人在关注，我发现我自己的悄悄已经变化了。我刚刚上微博的时候，那时候在那一起开玩笑，有的说点粗鲁的话啊，说点脏话，骂两句他妈的都没问题。嗯，现在呢就不好意思骂了。因为为什么呢？你一旦你比如说现在再骂句啥，大概这80几万的人呢，这不是全看，就至少有几百个人在骂我。就是你作为一个什么时候有80几万粉丝的人，你怎么能说这种话呢？啊，他会对你提出要求来，他们这个要求呢反过来也会对我施加影响。然后我其实你比如说，说多数人的暴政这个词是存在的，就是我大概是呢，我现在我既以我这89万粉丝为荣，但是我也同时我也被他们绑架了。是是是是是。我一开始跟到微博上呢，我还组建了一个秋裤党，不是有个时尚达人叫说这个，如果你是一个时尚人士，你穿秋裤就不可饶恕的。是是。然后对对对，咱朋友。对对对，咱朋友个苏芒啊。嗯。但是呢，我。当然我不是时尚人士了，所以我热爱秋裤，所以我组建了一个秋裤党，在全国我可以当你的党员吗？在全国各地，这个分这个各设势力党支部。嗯，比如说我当这个支部书记有什么好处？我说这个好处大大的有，什么这个出入警卫、整个小汽车、小洋楼、36D的女秘书，这种等等等，那个时候还可以搞笑啊。另外现在呢，就是。我被逼着成了一个道貌岸然的人。哦，就成了，就是你被你自己制造的角色呀，反着一个监狱给困住。你像这样，我想起像这个，这真的是改变人的一些生活心态。对，那个任志强啊，进这个棚的时候啊，他拿这个 iPad 就在这儿，然后我说广告之后见，他广告在那发，我说现在录节目呢，咱能不能停几分钟啊？他说那不行啊，我说为什么不行啊？他说那他们就不知道我在干什么。我说他们为什么非要在这几分钟知道你在干什么？你看他形成了一个这个感觉，就是我不能空窗。